妈妈，你又去洗头了？你呀，成天想学猫王，扮个动词嘅啦。怎么学都不像。系咩？咦，人贪玩嘛。 再上街了，等我揾到合作之后，那就咁。咁你就我认命嘅，我都冇出钱，冇坏事。最紧要我使，将来冇错街。呢个世界就系咁噶啦，有钱就有得倾，冇钱就见过底。千万别连我都见过。 你要罷工行動，抵制珠江啦！我哋而家行動啦！啊，大馬王子嚟咗，你快啲嚟睇下啦！快啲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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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哎呀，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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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人，我们都是孤儿。总有一天我要开着奔驰回来。你再晚点啊？干嘛等那天？我们现在就去开奔驰。嗯嗯。暴动越来越厉害，我好怕，不知道将来怎么办。哎，不如结婚，那我们结婚。怎么结婚呢？我们这么穷也可以有理想。将来变成点呢？不管将来变成什么样，我也可以像小鸟一样自由自在的飞来飞去，多去一些地方，多看看这个世界。我知道外面一定有比这里更好的地方。我还要跟你一起去。你在做梦呢？我喜欢发梦。我是在做梦。就也爱理想，这样才会快乐些吗？